沈欣蕾。我曾经在澳大利亚留学6年，跟很多留学生一样，大学生活总是充斥着各种就业实习的机会。最高峰时，我�曾经同时兼职了4份工作，称得上是一名标准的斜杠青年。爱折腾的我，也就是在澳洲和安利结下了不解之缘。在国外那几年，有一句话对我触动很深， Do what you love and figure out how to make money from it。 它的中文意思是做自己喜欢的事情，并想办法从中赚钱。这种不后悔的人生活法太契合我的三观了，我决定要做他的践行者。我是一枚健身爱好者，而我先生是一枚跑步达人。因为共同爱好运动，我们默契十足。认识我之前，他已经参加过50多场的马拉松比赛了，而之后的每一场共同完成的马拉松更成了我们最珍贵的回忆。我相信爱笑和爱运动的女生运气都不会太差，更会拥有很多志同道合的朋友。比如在那一年成都的马拉松比赛中，我们就结识了一位资深跑者 Alex。 他连续跑马拉松已经超过5年，过度的运动使得他的膝盖严重受损。记得一次赛后，他一边做着腿部拉伸，一边神情郁闷地跟我说，哎，怎么办呢？看来我是不能再跑步了。于是我站在健康运动的角度给了他很多建议，比如膝关节的长期磨损是需要适当补充氨糖的，这些可都是我多年来在安利里积累的营养知识哦。3个月过后，在我的帮助下，他的身体状况有了明显改善，不仅成了我们产品的忠实粉丝，他还兴奋地跟身边的朋友安利起我们的纽崔莱呢。现在的他总是说，欣蕾，我们可不想瘸着变老哦，我们要和你一起越跑越年轻。其实这位马拉松大神的故事只是一个缩影。在以前，我的运动初衷就是让自己变得更好，而现在我可以用在安利里学到的健康知识和运动经验帮助到更多有需求的人。我想这也许就是一个把兴趣链接创业的最好机会了。于是我跟身边的安利朋友共同成立了一个跑团，目标就是把运动加营养的理念传递给更多人。我们平常会组织公园晨跑，也经常组团参加各种马拉松和越野跑的赛事。就在上个月，我们带着100多位成员踏上了玄奘当年的取经之路。大家顶着40多度的高温，连续2天徒步穿行在茫茫的沙漠中，我们相互鼓励，相互扶持，一起成功地挑战了自己的身体极限。而最让我难忘的是，在无人区的那一晚，一位第一次来参加徒步的朋友和我坐在帐篷里，他的身体已经极度疲劳，但他仍然很激动地对我说，哇，你们的团队真是太棒了，就凭着大家这股坚持的劲头，我也一定要加入你们一起干。那一晚漫天的星星似乎变得更加明亮了。其实除了运动，身边的很多伙伴也和我一样，在发展事业的过程中继续拓展着自己的兴趣，比如摄影、烹饪、美食、
旅行，我们的创业和爱好就是如此的 match。 但是问题又来了，怎样能让我们的兴趣创业更加适应这个高速发展的互联网时代呢？那个网红带货达人李佳琦和他的那一句超级有魔性的 Oh my god， 买它买它，倒是给了我不少启发。我也开始尝试在自己的微信朋友圈，在抖音，在很多的场合秀出我的运动生活圈。娜娜，她就是通过观看我的健身直播开始运动的。起初没几天就跑来和我抱怨，看来我还是放弃吧，跑步和撸铁都不是我的菜呀。你不觉得奶茶和撸串倒是和我很配？但是就在我的不断鼓励和带动下，她从咬牙坚持到乐享其中，一来一往，我们成了最要好的朋友，也成了事业上最默契的同伴，嘻嘻哈哈中安利着我们的产品和圈子，把粉丝转换为伙伴，就是这么简单。更重要的是，我的流量转化还有来自安利数字化工具的全方位加持，有问题问小安，查资料找搜狗，想下单上云购，一部手机就可以让我们每天24小时创业不打烊，既可以在海边度假时分享我们的优质产品，又可以在喝下午茶时畅谈我们的创业梦想。这种追梦的感觉实在是太好了，让我现在就忍不住想唱几句大家都耳熟能详的那首歌。和我在成都的街头走一走，呜哦呜哦，直到所有的梦都实现了，也不停留。我是来自成都的安利创客陈新雷，谢谢大家。接下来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有请下一位创客于红，分享他的宝妈创业故事，有请。大家好，我是来自宁夏银川的8后创客于红。如果说一个人真的可以活出精彩，那么我觉得我就是那个幸运儿。20多岁的我刚结婚不久就被拽入了安利，因为我的介绍人不是别人，正是我家的婆婆大人。我想你们应该懂的，我没有办法拒绝，当然我也不敢拒绝。那时候我就有一个想法，说如果在我30岁之前我可以生2个孩子，那么30岁之后我就可以和我老公一起看世界了，哇，那是多么完美的人生啊。可结果呢，2个孩子的想法倒是很快就实现了，每天看着他们在我屁股后面晃悠，占据我的时间和精力也越来越多，让我也越来越忧虑。说好的诗和远方呢？我啥时候才能踏上环游世界的旅途啊？难道我真的要为了这2个孩子放弃我的梦想吗？不，我并不想。当我有这样的想法的时候，我就很难过。我真的不想成为孩子背后那个唠唠叨叨，当一个惹人嫌的老妈，我想成为他们的骄傲。当人有了危机感，才特别的愿意思考和行动。
幸好婆婆一直带着我在安利当中去学习。我就在想，安利这样自由轻松的创业模式，不正好可以让我自己做主吗？既可以带孩子，又可以创业，岂不两全其美？因为经常带着孩子去参加各种的辅导班，在陪读和等待的时候，我就和周围的宝妈有非常多的机会去交流。我发现啊，大家或多或少围绕着孩子亲子啊、营养啊、教育一些的问题，都有着跟我相同的困惑。哎，这给了我很大的启发。我当时就在想，说我可以搭建一个宝妈交流的亲子平台啊，既可以满足他们的需求，又可以帮助他们解决他们的困惑。安利的理念不就是帮助别人过上美好的生活，而让我们自己变得更加有价值吗？一时间我发现，这么多年我在带娃当中总结的经验，以及在安利当中学到的营养保健知识，还有在这当中学到的活动策划的组织能力，全都派上了用场。正好此时公司呢也推出了各种亲子活动的套装方案，以及还提供了丰富的活动资源，这让我的亲子平台操作起来更加的方便，更加的专业，也更加的有品质了。我的安利事业也迎来了一个腾飞的大好契机。在事业发展的同时，还能够帮助到别人，让我体会到了创业当中的那种幸福感还有成就感。我记得有一个叫乐乐的女孩，她在父母面前几乎不怎么讲话，她的父母非常的困惑，带着她连续来参加了几次我们的活动之后，倒是慢慢的和我熟络了起来。有一次活动之后，我就问乐乐，宝贝，你怎么不跟爸爸妈妈讲话？你可以告诉阿姨吗？我可以替你保密。她刚开始还有一些不愿意，但是在我的鼓励和带动下，她终于趴在了我的耳朵上，悄悄地说，只有我不和爸爸妈妈讲话，他们才会担心我，他们才会管我，他们才会回来带我回自己的家，我就不用去姥姥家了。当我听到这儿的时候，我的眼眶也湿润了。其实孩子最想要的不就是父母的陪伴吗？有些过意不去的呀，就是我把这个小秘密还是告诉了他的父母，并且给了他一些和孩子如何沟通的一些建议。慢慢的，乐乐真的变回了那个名副其实真心快乐的乐乐。再来说说我家那俩小子吧，你们看，这是我的大儿子，13岁的他今年已经有了1.8米的身高。跟他走在一起，经常被误认为是他姐或者是他女朋友，这件事情让我觉得既尴尬又觉得很得意。再来看看我家小儿子吧，他特别喜欢把我用皇后锅做的鸡翅啊、牛轧糖啊、蛋糕啊分享给他身边的小伙伴，他们两个呢就俨然成了我宝妈的形象代言人。更加有趣的是，当我身边的妈妈们看到我既可以带孩子又可以这么快乐的工作，纷纷跟我取经说，哎，你是怎么做到的？其实你也可以啊，来试试吧。慢慢的，我身边的宝妈越来越多，我带着他们也开始了一场神奇的蜕变之旅。健康、美丽、快乐、自信，在每一个人身上发生着。其中就这样一位宝妈，她在刚来的时候
跟我聊天几乎都是用笑容来回复我。因为学历不是特别高，所以没有办法找到理想的工作。我鼓励他说，你要给孩子做最好的榜样啊。他说我没有口才啊。我告诉他，你有我啊，我可以帮你，你一定可以做得到。于是我成了他创业路上的那个教练。让我欣慰的是，当我做到安利公司高级主任的时候，他做到了。当我做到安利公司可以带着家人一起出席海外研讨会的时候，他又一次做到了。现在公司强大的数字化工具，让我在线上在家里就可以和顾客去分享我们的产品，办理业务，以及在线上去学习，让我有了更多的时间去照顾我的孩子，陪伴我的孩子，照顾我的家庭，以及兼顾到我的事业。就这样，线上数字化工具以及线下的社群活动，让我们的妈妈们越来越加漂亮自信，让我们的孩子们也越来越快乐懂事。而如今的我可谓娃已长大，我还未老，有钱还能够依然有颜。也是在28岁那一年，我终于踏上了环游世界的旅途。至今我也已经走过了10多个国家和地区。我们终其一生不就是为了想活成自己想要的那个样子吗？当你看到我在生活，其实我在创业。当你看到我在创业，其实我在生活。我的安利就是这么的牛。站上人生 C 位，不留遗憾。我是安利创客于红，谢谢大家。接下来为大家分享的创客是一位典型的以梦为马、不负韶华的有为青年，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他带来精彩的分享，有请李岩。哇哦，大家好，我是李岩，来自安徽美丽的小城滁州，一个中国的三线城市。在朋友眼中，我是个持续的创业者，因为我没有上过一天班。我想创业是源自大四的时候追过一部电视剧叫《奋斗》，讲的一群年轻人追逐理想打拼事业的故事。他们生活在一起，玩在一起，打拼在一起，一群人一件事一辈子，这是多么酷的一件事啊。我憧憬这样的生活，于是在我大学毕业的5年里，我干过酒吧、广告公司、财会公司，虽然也赚到过一些钱吧，但是我并不快乐。因为每天要忙于喝酒应酬、逢场作戏、勾心斗角。我问我自己，这真的是我一辈子想要的生活吗？不，我要的是一份能够真正做自己的事业。一天晚上，我把我的想法和我太太小颖说了，她想了想说，老公啊，你喜欢有腔调的东西，我又喜欢烹饪美食，要不咱们就开一家怀旧咖啡馆吧。于是我们专门报了咖啡研习班，没想到在这里我们邂逅了安利。和我们一起学咖啡的学员当中，有一位优雅的女士，她是一位5岁孩子的妈妈。从她朋友圈那宛如艺术品般的爱心早餐，你就能看出她对孩子满满的爱。她也是爱好广泛的人，红酒品鉴、拉丁舞蹈，哪一样都是大神级的水准。最重要的是，她还是一位成功的创业者，不仅自己事业做得有声有色，还带着一群伙伴一起打拼。从她那里，我第一次听到了这个词 Amway 安利。我非常羡慕她的状态，但是我又非常的疑惑，为什么我创业每天累得跟狗一样，
很少有时间照顾家庭和爱好，而他却可以平衡得那么好。终于有一天，我忍不住把这个问题抛给了他，他微笑地答道：因为在安利，创业就是生活，生活就是创业啊，每个人的生活方式、爱好、人生经验都可以影响和帮助别人，成为安利创业的一部分呢。在安利，你只要把一件事做到极致，你也可以成功，那就是 Happy people live better lives， 帮助人们过上更好的生活。他的这句话一下击中了我，我问自己，这不正是我想要的吗？做自己还能帮助别人。于是我的安利创业和我的怀旧咖啡馆同时开张了。从那天起，滁州又多了一个网红地标，每一位来到我咖啡馆的朋友都要先穿过一个时空走廊，走廊里陈列着古董黑白电视、小霸王游戏机、铁皮玩具，远处的卡带机里还播放着周杰伦的一首老歌《半岛铁盒》。来到宽敞的吧台，我会亲手调制一杯拿铁招待我的朋友，搭配上小饮，用安利黄喉锅精心制作的雪花酥。咖啡馆也是我的工作室呢，我和朋友们去分享我的创业故事，还有最新的安利爆款产品。小颖和伙伴们还会精心举办那些精致的美食沙龙，大家一起动手制作，一起品尝美味，一起欢声笑语。我终于又做回了我自己，而这就是我每天的生活和创业画面。几年来，越来越多有梦想的新创客来到我的身边，我也有幸见证和帮助他们的成长。戴戴就是其中的一位，我和戴戴是关系很铁的朋友。85后的他，大学毕业后就在金融行业工作，在常人眼中那可是金饭碗，但是他却做得一点都不开心，因为他找不到任何的成就感，只是习惯了，不愿意改变罢了。有一天他问我，我很羡慕你的创业生活，只是我没有胆量去改变，去创业，创业真的太难了。我告诉他，戴戴，完全不要有这样的顾虑，因为在安利，你完全可以兼职起步，我和小颖可以全力帮你，安利的赋能平台更能够帮到你的。从那天起，戴戴加入我们的创客队伍，我和小颖手把手带他，教他如何在线上运用各种赋能工具，去学习知识，去展业，去服务顾客，在线下教他如何去举办一场每个人都会爱上的社群活动。很快，一个创业小白华丽转身成为安利的硬核创客。后来戴戴选择了全职创业，因为他的收入也慢慢变得稳定，最重要的是创业给他带来了久违的成就感，他拥有了更多的时间去完成他的爱好健身。撸铁健身让他成功瘦身了20斤，最重要的是他成为朋友圈的马甲线女神，他建立了自己的健身社群，还帮助更多的人拥有健康的生活。现在的戴戴已经完成了安利的营销主任，他还用他的经验正在帮助更多的创客实现梦想。就这样，我也实现了我理想的创业生活，我的创客队伍也越来越壮大。2年前，我有幸来到美国亚达城安利总部参观，在大堂的一面墙上，我迎头撞见了当时吸引我创业的那句话 Happy people live better lives。我的第一反应就是，嘿哥们，你做到了。我仿佛看到了1959年安利创办人第一位是本翁安诺先生带着这样的理念创立安利时的信奉，仿佛看到了60年来全世界的安利创客们因为这样共同的价值观走到一起，
成就他们创业人生的精彩。而现在的我也加入了这个队伍，这是多么酷的一件事啊。临走的时候我告诉自己，下次再来的时候你一定要帮助更多的人。创业可以很潮，也可以很酷，创业或许是青春和梦想最好的防腐剂。我相信人生是唯一且短暂的，所以没有任何事情比成为你自己更为重要。做自己，帮助更多的人过上更美好的生活，就是我的安利创业故事。我是安利创客李岩，谢谢大家。